冷门频出 ，WTT 澳门站男单四强出炉，许昕、王楚钦领衔，马龙、小胖出局。1月22日 ，WTT 澳门冠军赛男单四强正式出炉，林高远、徐英斌、许昕和王楚钦、樊振东和马龙爆冷被淘汰出局。半决赛对阵，林高远 VS 徐英斌，许昕 VS 王楚钦。1月23日将会进行男单半决赛和决赛，届时冠军将会出炉。林高远 VS 徐英斌，林高远和徐英斌在半决赛交手，此前林高远以3-2险胜林诗栋，惊险晋级到半决赛，而零零后小将徐英斌则是上演了本届赛事最大的冷门。面对世界排名第一的樊振东，徐英斌以3-1拿下胜利，送给今天过生日的樊振东一场败仗，这样徐英斌晋级到四强。这一组对决看点是林高远能否把握住这个半区最强对手樊振东出局的机会，杀入决赛冲击冠军。徐英斌能否继续上演黑马之路，继淘汰樊振东之后在淘汰另一位国乒选手林高远，也期待这两人之间的对决。许昕 VS 王楚钦，许昕在今天淘汰向鹏晋级决赛，此前有消息称许昕会在全运会结束之后退役，后期的世乒赛许昕确实也没有参加，不过很显然作为老将的许昕状态保持得依旧很好，面对关键球的时候他的经验也总是可以发挥出作用。这次在澳门站的男单打进四强，如果可以顺利通过王楚钦这一关，许昕很有可能以冠军给自己的2022年开一个好头，希望大增。王楚钦今天爆出冷门，他淘汰国乒老大哥马龙，继混双淘汰了马龙之后，这次到了单打的赛场上，王楚钦又一次赢了，让马龙无缘男单四强。作为国乒队长的马龙已经明确表示，他要争取坚持到大湾区全运会，也就是不会因为拿下了双圈大满贯就退役。也恭喜王楚钦，他在混双出局之后被质疑拖累了孙颖莎，而这次到了男单的赛场上，王楚钦淘汰马龙，证明了自己。许昕和王楚钦两人相遇在半决赛，看点十足，两人去到了东京奥运会，不过王楚钦作为皮卡的替补没有出战，很遗憾，但作为天才选手，王楚钦一直都是被重点培养，他和许昕的关系很好，谁可以晋级决赛，悬念很大。